大家看看 Petra 卡兹尼神殿，这里一个游客都没有，为什么呢？Hello， 本期视频我们来到了 Petra， 因为没有走常规路线，所以看到了很不一样的风景。我们在这里吃到了超美味的约旦国菜，买到了有趣的本地特产，也了解了为什么贝都因人都喜欢画烟熏妆。回程的路上，还有贝多因小哥坚持请我们免费骑驴，带我们在夜色中远眺他位于山区的家哦。请订阅我的频道，接下来将会有更多影片介绍我们的约旦之旅哦。早上好，现在是早上5点半，我们想要在游客大军抵达之前就到达佩特拉古城。我们5点多就出发，因为还没到早餐时间，所以让酒店帮我们打包了一包早餐带走，真的好贴心哦。想要避免人潮有2个办法，一个就是在早上6点一开门的时候就进去，或者是下午5、6点，在它快要关门的时候才出来。今天我们选择一大早从 Backdoor 登山路线进入古城，然后再从古城回到游客中心。大部分游客都会从游客中心进入古城，可是几乎每一个当地人都推荐一定要走 Backdoor 这条路线，说是风景绝美。所以我们今天一大早就乘坐 taxi 来到了 Backdoor 入口。我们已经买了包含2天 Petra 门票的约旦通，比单买门票要划算非常多，因为它还包括签证费和很多其他景点的门票。需要注意的是，进古城之前需要在 Petra 游客中心用约旦通提票，并且激活门票，没有经过激活的票在检票口是无效的。从后门到古城第一个景点 Monastery 需要徒步8公里，中途会经过一个叫 Little Petra 的景点，就如同它的名字一样，这里就像一个缩小版的佩特拉古城。因为这里偏离主要景点，所以较少游客造访。虽然没有佩特拉古城壮观，但这里因为人烟稀少而别有一番秘境探险的气氛呢。没有，就是一个洞。从后门徒步到佩特拉古城的第一个重要景点戴尔修道院需要大概1个半小时。选择这条路线不仅可以避开游客，更可以体验在这里登山的乐趣，在重峦叠嶂中欣赏到这里独有的峡谷地貌。很多游客走后门这条路线都会雇佣一个本地向导，因为这条路线有一些具有误导性的标示，我们跟着这些标示走就迷路了，一直兜圈回到原点。我们到了 Little Petra 迷路了，然后 Little Petra 的守门大哥告诉我们应该往回走。回头路的时候看到这个箭头，我们3个女孩子都有了不同的意见，现在正在讨论到底该往哪儿走。结论就是箭头所指的方向并不是去 Petra 古城的。虽然如此，我们最后还是凭借自己的聪明才智找到了正确的路线，而且在找路的过程中也欣赏到了很多大部分游客看不到的风景。虽然是走错了一小段，但是我觉得这里的路并不难找，兜兜转转总会走回到正确的道路上的。从后门走到 Monastery 戴尔修道院需要爬900多级楼梯。对面山的朋友加把劲儿啊！虽然顶着烈日爬坡是挺累的，但是我觉得还是挺值得的。一路上景色的变化很丰富。我们从一开始在断崖中的平地，走到贝多因人放牧的山涧，然后一路向上，爬到可以一览整个峡谷的山腰，整个攀登过程都没有审美疲劳。我建议 Petra 至少玩2天，第1天从正门进，第2天从后门进，2条路线的体验感很不一样。长途跋涉攀登这一段还是挺辛苦的，最主要是太晒了。老外他们可能比较喜欢这种在烈日之下长途跋涉挑战极限，但咱们
中国人大部分应该不太追求这种登山体验吧。爬那么多山，我都觉得这个对我来说真的是 Oh my God，too much。对，主要是这个太阳哦 ，Oh my God。哦，我们快要到第一个重要景点 Monastery 了。来到这就可以看到各种网红摆拍啦。哇，一个可爱的小狗子。在这个地方和狗狗分享一下我的早餐。戴尔修道院是佩特拉古城里最具标志性的古迹之一，它的建筑面积比最著名的卡兹尼神殿还要大，看上去比卡兹尼神殿要壮观不少。但它距离前门和后门都非常远，所以这里比卡兹尼神殿要清静不少。因为曾经被用作宗教团体的会议场所，所以被大家叫做修道院。这的狗狗都超级友善的，好乖。优雅，请你保持优雅。我一定要把这段放到视频里面。你去帮他一下，帮他一下。啊，行了行了，没事儿。看这只小狗很不舍得我们，还在洞口等着呢。不过我们要继续出发啦，拜拜，拜拜。佩特拉古城到底是什么时候建造的，并没有明确的记载。公元1世纪，它成为纳巴泰帝国的首都之后，通过交易乳香、没药和香料开始繁华起来。这条柱廊街就是古代佩特拉重要的购物中心。我们在这条街的小店里买到了成就了佩特拉千百年辉煌的乳香和没药。这就是乳香。它是一种由乳香树上产生的树脂，在古代西方的宗教场合常作为香薰使用。In the old days, at the time of the Nabateans, the main business of the Nabataean people on the past, three different business: spices from India, silk from China, and then about the myrrh, frankincense from Yemen. At that time, they used to sell the myrrh and the frankincense, each gram of each one of them, which is equal to 2 grams of gold. 它还是珍贵的药材，内服具有消炎、杀菌、活血化瘀的作用。Yeah, like a normal gum. Which one's from India? 112 is the third line. Like a chewing gum. Yeah. 刚才那个嚼完以后，它是变成这样，就完全像个口香糖一样。这就是没药，也是一种树脂，在古代东西方都是一种神奇的药物，抹在伤口可以促进愈合。同时还有止痛和健胃的作用。圣经中，东方三博士给出生的耶稣基督献上的礼物就是乳香、没药和黄金。可见，在古代这两种香料是多么神圣和珍贵的存在啊！现在，大部分人都把乳香和没药当成精油或香薰使用，在香薰炉上加热后，它们会散发出使人平静的香味，还是有味道的，但是一烧它会更加香。这也是中东地区非常有趣的一个特产 Kohol 眼线粉末，它是一种天然的黑色粉末，成分通常是硫化锑，区别于普通眼线笔画出来的硬朗线条。Kohol 打造出来的是晕染自然的烟熏效果。哇，这个画的好漂亮哦。Let me to finish that one. 那它这个真的会有什么保护效果 This is your eyes now. Oh, okay. In a while, you see these lines, the red line into your eyes. They're gonna be disappearing. Then all that is gonna be white. Kohol 的优点在于不掉色、持久，但缺点就是真的挺难卸掉的。Cleaning your eyes from all the dust what you had before. See, even now, your colors if your eyes start to change. 这么神奇 To 吗 white. Kohol 并不单纯是一种化妆品，古代阿拉伯人用它涂在眼睛周围，更大的原因是为了保持眼部清洁。他们相信 Kohol 可以在沙漠的烈日中保护眼睛。Protect your eyes, Yeah, from the sun and from the sand. What is the name of it? Kohol.
Kohor， 很多贝多因人都画着这种眼线，每个人看上去都好像杰克船长。No, we make it from the trees. From the trees。在柱廊街边上的这个巨型建筑就是皇家陵墓。所有佩特拉古城的建筑都是由人手从岩石中开凿出来的，所以墙壁和天花板上呈现的都是岩石天然的肌理。各种赭石色系的条纹和色块疏密不一的聚合在一起，真是特别有一种难以名状的美感。佩特拉现有300多名居民，一部分仍然住在窑洞里，这就是当地贝多因人的家。可以看到他们凿出了一些间隔作为房间的功能区分，这都是开放式厨房、开放式卧室，好像厕所也是开放式的诶。上面是房间，下面还有一个地下停车库，一头小驴在这儿，还有一条睡得很香的看门狗。再往前一点就是最著名的卡兹尼神殿了，这个最佳的拍照打卡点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了。约旦的各大景点都有很多帮游客拍照的贝多因小哥，你看多敬业啊，他拍的在这里凹造型。一般游客拍完后都会给他们一些小费，但就算不给，他们也完全无所谓，一样笑脸相迎，完全不会甩脸。他们都拍得特别好，所以给小费也是应该的啦。另外我们发现他们都特别会用 iPhone， 各种运镜还有手动调光圈、白平衡，玩得比我还溜呢。Oh, this is the Bedouin style. Okay. 整个旅程下来，我们一致认为所遇到的每一个贝多因人都特别诚实善良。一开始我们还是很有戒心的，就例如问贝多因人导览讲解、拍照，还有骑骆驼多少钱。他们都不爱说定价格，就说你玩开心了看着给，多少都行，最重要就是你开心。这听着就很可疑呀，但是几天下来发现他们的热情都是真诚的。就例如我们昨天临关门之前从古城出来的途中，一个贝多因小哥一直邀请我们骑他的驴，我们一再拒绝后，他还是热情邀请，真是盛情难却啊。他极力邀请我们骑他的小驴。小哥说，你们骑过骆驼也骑驴吧，比骑骆驼刺激多了，不要你们钱，最重要就是你们开心。途中他还带着我们绕了一段野路，在山坡上眺望了一下他远在另一座山的家。已经学会骑驴了，我们骑驴驾照拿到了，城市里面全速前进，小毛驴。虽然临分别之际，小哥还是问了问我们要不要给他点小费。我们没有说不给哈，但是因为他免费都说在前头了，所以我们还是愣了一下。他见状立马就说，那算了，不用给也行，做人嘛，最重要就是开心。他当时真的就是用英语说了这句话， It's most important to be happy。 真的没有抄袭 TVB 哈。我们住的这个酒店挺不错的，餐厅的食物很丰富，然后房间也挺舒服的。然后这个是鸡肉，徒步了9个多小时，我们值得吃一些好的。这里面有羊肉，这个是羊肉，这是鸡肉，然后这个是吞拿鱼沙拉，这个是鹰嘴豆泥，都是很不错的。
点了3盘饭，来吃点他们这种特色小甜点。这个非常酥脆，很好吃。其实它这种酥酥的真的超级好吃。如果你不想吃那么甜，它底下有一层糖，你把它刮掉就行了。巨好吃。酒店的自助早餐也很不错。但是最令我们印象深刻的是我们前一天在佩特拉古城边上吃到的一家约旦餐厅。这是我们点的前菜，这个是鹰嘴豆泥，这个是茄子酱，这个是蔬菜沙拉。那这个红色的是什么呢？这个是阿拉伯沙拉，这个是辣的沙拉，那个是西红柿加香菜，加土豆是吗？还有这个是茄子加塔希尼加芝麻酱。哇，这个每次都是最受欢迎的耶！还是爸爸感动是 YYDS 吗？永远的 YYDS。永远的 YYDS 是病句，你知道吗？永远的。主菜我们点了这里最具特色的3个约旦菜 ：Mansaf、Makluba 和 Kabisa。其中这道 Mansaf 是约旦的国菜，底下是番红花和各种香料烹制好的米饭，上面是用发酵的干酸奶酱炖制的羊肉。吃的时候在表面淋上热酸奶，软嫩的羊肉配上混合了酸奶酱的香米，特别好吃。这3个菜配的酸奶酱浓稠度不一，每一个的味道都不一样。化身超级干饭人，今天干了3盘大米饭。太好吃了！耶，我们要下死海了！哎呀，快活呀，反正有大把时光。哇，巨咸！